花，感情总是行同齐。怎样爱才会讲白？怎样分才会详细？你对阮的心，阮对你的情，予世界充满美丽。感谢你送我的花，感谢你所讲的话。无论情我亲爱我亲，总是伤害一个。莫想遐尼多，爱你无后悔。莫问遐尼多，爱你无代价。咱行过这段路，亲像千般月。孤单放风吹，悲伤放雨飞。无论心我酸，风我酸，感谢有恁两个。莫想遐尼多，无你怎样过？莫问遐尼多，予你的一切。不愿收回，甘愿受罪。若讲痴情，阮是世间的最后一个。对啊。你是安怎踮咧遮行来行去，安尼无时节定？哦，是不是阿妹要转来啊？无啦，月头啊，我是想讲吼，你想安怎？哦，你是要安怎走？免想我。你毋过我甲阿妹，你甲阿妹是你甲阿妹的代志。我都讲过啊，等阿妹若转来的时阵吼，我就会甲伊谈判。啊，你真正要找阿妹来谈判？那当然咯，你总袂当两个拢要治，两个拢要爱吧？总嘛是爱有一个人牺牲啊。我头，哎呦，伊若真正找阿妹来谈判吼，会死人啦！啊是啥物找阿妹谈判？啊，佮讲啥物会死人哦？嘿，无啦，我是讲吼，等下阮等下若来吼，母啊，你就照我教你的步数去甲伊谈判，保准你吼去到阮等下脑筋别断，会死人啦！对，气死！讲啥物？是种随随便便甲查甫人斗阵困的查某。呀，啊，你找我来，手机啊？慢来啊！哎呦，我要看到你啊呢。是啦是啦，最近无闲啦。哦，无闲哦，最好啊，无闲好死啦。啊对啦，啊母啊来找迄财源啊吼，讲婚事吼。小等下，不啦，什么人是财源啊？你讲什么婚事？财源啊，就财源节啊啦。讲婚事吼，是因为阮母啊有心啊啦。哈？伊竟然甲别人有心啊？哦，手机啊，你竟然真是？什么假事嘞？哎呦，你上我的心，我感觉我的脚，哎呦，那你的脚哦，迄是因为我恨你是一个无路用的人。啊，啥戏啊？我无路用。无子西瓜，放心的菜头，无路用的人啊。对了，等下，阮母啊去台北甲你同居，毋是啦，斗阵遮久吼，啊你拢无法度互阮母啊有心。迄两个财源节啊吼，敢若去台北看阮母啊，一摆就 OK 啊呢。哪有遮厉害？无啦无，什么人会当证明讲，伊巴肚底迄个囡仔是迄毋正囝财源来的？
是你家己讲的啊。啊，你讲医生20几年前就讲你袂生啊。佮甲我讲是50岁是一尾活龙，我看50岁是一尾死蛇人，五子西瓜，放心的菜头。哼，安尼讲路用心。我即马吼要来找阮迄个名号活龙的财源啊啦。我会其实我不是，我会脑充迄啦啊！伊伫外口较有心吼，我都无讲伊哦，竟然骂我无路用啦，亲像死蛇啦，五子西瓜啦，放心的菜头啦，我使气，等下，哎呦，你若气甲安尼啦？我要来就生气啦！啊，对，你讲啊，唔正经系什么财源啊啦？啊，对，财源啊啦。伊敢真是亲像一尾活龙。这哦，我看吼，伊唔若是一尾活龙呢，你想看觅，我都互阮母啊有心，应该讲伊是有够强，有够勇。你实是够有责任能力啊！你也免好心讲骗我讲伊袂用哩。当然啊，我看为着要出这口气吼，为着要证明讲你是有志的西瓜，你唔是死蛇，你是一尾活龙，所以讲紧去病院检查。对。对咧，我几啊10年前就已经检查过来了。无一定几啊10年前，迄是误诊啊。嘛无一定，你即摆是死蛇变活龙啊。对啦，即摆随去检查，好不好？后摆唔敢搁笑你是五子西瓜，笑你是放心的菜头。我要互伊知讲，我50几岁哦，有原来是一尾活龙。当然，水哦，进去。即摆死蛇变活龙啊啦，走哪咧飞咧，总去病院检查啦。等候伊检验出来，证明讲伊会当生，我就好我甲伊算数。若检验出来，真是证明讲伊袂生咧。哦，若是阮等下检验出来，伊真正袂生，母啊，你阁会有心，安尼就是轰动武林，惊动万国。你倒来哦，足受你的呢。那嘛是啊。妈，我倒来啦。哎呦，阿妹啊，妈妈足想你的呢。你无伫吼，妈妈那个失去什么的同款？我足想讲吼，你较紧倒转来。多谢妈。对啦，妈，你敢就阿伯的代志？讲到迄死万啊，我就回百火啦。讲妈妈抱倒来囡仔吼，唔是伊个啦。哈，伊哪会使侮辱你的人格啦？就是安尼。阿妹啊，拄啊吼，母啊甲我吼，已经甲阮当的吼修理甲金死死啊，即马走去病院哦，重新搁检查啦。那咧代志毋就解决啦？解决。等伊检查倒转来吼，好好甲伊算数。我徛咧甲你讲话，来，坐下坐，甲妈妈讲吼，你出差的真很好听。之前吼，当是安怎？妈，关于我去讲心的代志吼，另外还阁有一个秘密啦。秘密？
哎，你看咱再搁讲啦。阿弟啊，行李吼，你先甲我关入去。好啦。阿弟啊，外头啊。阿妹，你转来哦？我都有只到啊。阿你，我等你转来，甲你讲一声，我就要来走啊。哈？你要走？杯酒，希望会当解阮忧愁。莫想遐尼多，爱你无后悔。莫问遐尼多，爱你。有一件代志吼，我差一下袂记咧问你诶，是毋是关系爱我去诱拐阿德啊，试验阿德诶代志？伊对你有意思无？毋管哦，我哪甲伊诱拐，甚至是穿性感的内衫伫咧伊的面头前哦，伊根本心肝拢嘛无震动着。真是嘞！伊还佫讲哦，伊的心肝内只有你。我就知阮阿弟吼，上忠厚、上老实啦，对我吼上专情啊啦。除了我以外吼，伊对任何查某囡仔吼，拢嘛袂学袂来。对啦，啊是讲，阿妹，我感觉吼，这个办法真正足公的呢。万一阿弟啊，若真正挡袂牢，去介意着我，啊那呢？你敢毋是自找麻烦咧？对吼，听你讲嘛是呢。安尼后摆这个办法袂再试啊啦。啊若无吼，真正试出问题来，迄后果就愈严重啊呢。阿妹，我祝你幸福。多谢你。那你我来走啊。阿妹啊，外头是有甲你讲啥无？秘密。秘密。哦，安尼有一件代志吼，我要甲你讲啦。
其实我搁外头啊吼，我拢知影啦。哈，啊你拢知影哦？哦，安尼我就搁再隐瞒落去啊啦。我就是自细汉甲外头啊，伫个孤儿院斗阵大汉，伊迄个青梅竹马的男朋友啦。哈？恁？哈啦，啊尾啊高中毕业了后吼，啊阮就分开啊啦。啊尾啊去大学吼，伊熟悉一个叫做张世明的人啦。啊张世明伊妈妈吼，嫌外头啊是孤儿啦，出身歹啦，所以讲吼想尽办法咯，你甲主动啦。啊尾啊吼，伫即摆车下内底吼，啊你外头啊为着要救世明啊吼。叫惊一个吼，突然间变成 A 狗啦！外头，阿头，刘世明，啊，毋着刘世明的某？对啊，啊因尾啊吼就结婚啊啦，啊毋过吼伊甲因大家吼，阿弟啊，这等下再讲讲，咱即马吼，紧来去外头啦！紧来，阿头。苦苦的一杯酒，希望会当解阮忧愁。莫想遐尼多，爱你无后悔，莫问遐尼多，爱你。阿弟啦，阿妹咧？阿妹哦，阿妹就陪外头啊吼去见世面啊啦，啊拄啊送伊上车啦。哎呦，这是一件真意外的喜事啦！希望讲吼，因倒转来团圆了后，会当幸福，会当快乐。一定的啦，世明因母啊吼，即马已经忏悔啊啦。阿明啊讲吼，伊伫咧因厝迄段时间吼，世明因母啊是变甲足慈祥的呢。啊伊嘛希望讲外头啊吼早一日转去，伊通好弥补吼伊过去对伊的亏欠。阿弟啊，阿弟啊，哎，等下，你看这是啥？这啥？嘿嘿，这我的检验报告啊，所以我特别领阮一份倒来。小姐啊，嘿，我看你以后吼，看会讲我是五子西瓜，绑心的菜头西蛇。我甲你讲，医生讲我即摆会死啊，我是一尾仔活龙咧。哪有可能啊？什么无可能？这是医生写的报告呢，敢讲会计较？啊若是真正的，阮母啊哪会甲台湾这个有心咧？对啊，应该甲我有心啊，因为去台北，甲我做伙讲话话呢。对哦，敢唔对呢？小姐啊，咱逐项做伙，你哪可能有别人的囡仔？小姐啊，你卡了真对，我拢清醒起来。阿弟啊，多谢你哦，多谢你叫我去检验，我才知讲，伊巴肚内囡仔是我的。不，等下，你先啊。我会惊死，我手机啊，竟然讲会死啦！我要晕倒啊我。爱你爱甲阮的心加几球，等你等甲毋敢记太阳球，别人敢有可能亲像我温柔可爱的模样，像我情深意重牵你的手。苦苦的一杯酒，希望会当解阮忧愁。雄雄干杯，从此不再想。苦苦饮落一杯酒，不愿搁再对你叫风流，从今放阮的爱真自由。苦苦的一杯酒，希望会当解阮忧愁。雄雄干杯，从此不再想。
手。